大家好，欢迎收看《蓝天报》，我是赖老师，我是瑞。我们今天呢要来开箱高粱酒，对，而且不是一般的高粱，是陈高，陈高15年，15年陈高。这支酒呢，还是我们上次去金门酒厂，然后应该说是去金门的金武酒窖了。然后我们那时候不是去参加他们的导览，然后那时候就突然开启了。突然打开了开关，打开了高粱酒的这个开关，就会发现，高粱酒是一个很棒、很好的选项。对，它制程是跟我们熟悉的威士忌完全不一样。对对 对, 對，所以它的香气、风格表现呢，其实都跟我们以往认识的威士忌完全不一样。没错，所以呢，那时候呢，我们在喝完所谓的刚蒸馏出来的酒，原浆，然后5年的陈高，喝完之后发现整个风味真的是很不一样，对，一整个 amazing。对，然后它因为它没有过桶，它没有加任何的东西，它只是放在窖里面，放在瓮里面，放在不锈钢桶里面，经过时间慢慢的累积的变化，然后产生的风味的变化是如此的巨变，对，所以我们那时候刚走出了酒窖就很好奇。然后就看到有高粱15，陈高15，就把它买下去了。就是想，这15的陈高包喝起来是怎么样子？那今天呢，那我们来喝一下，然后跟各位观众介绍、分享一下。对，陈年金门高粱15年，那我们今天就把它开箱了啊、会不会有龙跑出来？噔噔，哇，金光闪闪，会发光耶！对。我们之前喝威士忌喝习惯，然后突然看到透明的对，心中会有种莫名的违和感。对，违和感。那15年的陈高，我才刚开瓶，那个味道好浓郁哟、哦，好浓郁，好酱香，好浓哦，很浓哎、它前面有很漂亮那种，泡泡糖的感觉出来，泡泡胶，泡泡胶的香气，然后再闻一下它招牌的那个酱香，就开始出来了，很明显，很明显，对，很好闻哎、很好闻，而且这跟我们前面喝的那些以苏格兰概念叫酒心啊，然后我们有喝原浆，就是所谓的有点类似像圆桶强度，然后跟喝5年的陈高。完全不一样，那真的完全不一样。整个香气的厚实度啊，你说5年可是这样子，15年哦，厚实很多哎、那它那种酱香感其实也不是会让你不舒服那种，腐败的味道还是什么？不是，它是很漂亮。我们小时候吃过一些酱菜啊，酱菜感觉是，或者是像客家人他们说什么福菜，对，泡菜那一种。是一种可能会引人食欲的那种香气，对对对，有一点又带着一点酸酸的感觉，而且觉得你会觉得可能适合配一点那个中式台菜料理。对, 對, 對，我们那时候我们去试，就是觉得说，金门高粱真的跟台菜，我觉得是很搭，像我们这样子闻，就你会觉得很想配一些那种酱油的料理啊，可能是控的啊，卤的啊，梅干扣肉，太棒了，是合，我们试试看，都流口水了。入口很绵，哇，回应精美。对，然后，尾韵到现在很细长。对，然后后面一点点梅子，有没有？到现在嘴巴有点梅子的那种香气，前面也有一点那种花果香的，也有。前面入口也是有那种类似像，对，我们常常在喝威士忌很常会说什么花果香啊什么的，一样在高粱里面可以喝到类似像这样的风味，可是它变化走向就跟威士忌不一样了。其实金门高粱以中式白酒来讲，他们是金门高粱，他们说有一个自己特有的金门香型。因为其实有一些应该有不少观众朋友喝过，就是中国那边的白酒，因为他们那边走的可能大部分是浓香型，那是我们台湾这边走的会比较清香。对，清香或者他们所谓的金门香，哇，我都不知道它几，应该也是蛮高年那个胜数的，56%。对啊，可是你喝起来完全不会觉得是56%的那种感觉，然后就是一种越喝你，其实是不用盖回去，杯不够。对，我想到就是还蛮顺口的，
啊、哦，我再试一点，我再试一点，对，又再来一点，对对对对对对对，就待会真要吃饭了，因为这个整个开胃了。而且金门其实以高粱来讲，它最好玩的是它真的可以讲所谓的风土的感觉，因为其实像。如果你喜欢葡萄酒的人，他们会很讲究风土。对，然后威士忌其实有一些也会讲求那个风土，但是你真的要讲金门高粱，我觉得它很适用、嗯，因为以高粱酿制的过程中，它会需要那曲块。对，那曲块其实它是就来自于酒厂本身自己培养出来的。对，所以可能今天这个曲你换了一个酒厂，甚至于酒厂你曲次他们不会去翻新。因为可能翻新完，它原本自然存在的菌就改变了。所以我们知道，其实我们知道这边酒厂还也自己有新酒厂跟旧酒厂，对，然后可能会特别是找金城厂，因为他们觉得说，哎，可能啊，你的酿出来酒最有老酒，或者说，你看那个菌营养多久了、嗯哦。而且还有另外一个差异啊，因为金城酒厂呢，它是用窖地窖发酵，然后它用的是那种红砖的纸，所以里面会藏的更多、更丰富，而且经年累月的一些菌在里面。对对对，以高粱的概念来说，他们光在取菌的发酵或者在养那个曲块的时候，就已经有那种老乳的概念了，有，对不对？其实这概念如果你换成苏格兰威士忌也是有，因为有一些酒厂它会特别强调他们是木桶发酵啊，对，嗯，所以我们今天这样喝下来，真的是。金门高粱15年真的是很舒服，也表现风味很棒的一支酒款，不会输，不会，我觉得不会输那种威士忌的变化。我们之前，我记得我们在上一集在介绍金门高粱的时候，我们有讲到它一个特色，就是它的 CP 值很高，很高。它的酒款可能58度，可能就是几百块而已，对，所以相对来说的 CP 值很高。但是陈高完全又是一个不一样的概念哦。对，苏格兰威士忌15年多少钱？好，我们讲啊，我们讲麦卡伦，我们讲一线品牌麦卡伦大摩，一支15年大概多少钱？市售，我们讲市售的版本，现在要2000，都要2000多嘛，嗯、大概2400、2500左右的概念，嗯、算高。我们已经讲的是算贵的15年哦、嗯。那你知道金门陈高15年要多少钱吗？哇，我看一下他最近的建议售价是8200块，哦，所以。虽然我们前面上一集有说高粱酒，CP 值很高，嗯、但是陈高又是另外一回事。对，因为你要知道陈高的不管是熟成的过程、嗯，甚至他们之前有一些产生酒窖，我记得里面是用瓮，对，是用瓮去做一个熟成放的手工。对，那你要知道瓮，然后放15年。苏格兰叫 Angel Share， 那华人会叫什么？塞公 Share 还是 Nope， 还是提供杯 Share， 土地公 Share 啊、哦？他们的土地公 Share。所以如果今天有人说要请你喝苏格兰威士忌15年，你会觉得哎、欸，谢谢你，谢谢，很棒。但是如果说有人要请你喝陈高15年，你要更感谢啊，因为那更难得，而且价格可能更贵，会更贵。对对对，而且我们刚刚这样喝下来，确实风味的表现上也是非常很棒。那喜欢金门高粱的各位前辈们，那如果你们有喝过哪些很棒的金门高粱或者金门陈高，也可以介绍给我们。还是说，我们现在因为我们现在就喝15年。它好像系列还有什么12年、8年，甚至更高啊，21年嘛，最高是到21年嘛。我们不知道它的风味是会越来越降香，还是说会就是走向不一样，这个我们不知道。哦、如果说之后我们有机会再喝到其他陈高，我们也可以再跟各位观众朋友分享，或者是各位前辈喝高粱的前辈们，也欢迎在下面。跟我们莅临指教，或者推荐我们，或者是其他品牌、其他酒厂。对，玉山好像也还有妈祖这些高粱，下次我们应该也可以跟各位朋友介绍一下。对啊，其实我也蛮好奇，因为也有人蛮推玉山的，玉山的蛮推、嗯，然后妈祖的其实也有人推。好、啊，我们下次来试试看，试试看到底有什么不一样。好，那感谢今天各位观众的收看，那我们今天呢就。喝了一支很棒的金门高粱15年陈高，那如果喜欢我们的节目的话，欢迎按赞、订阅、加分享。我是老师，我是瑞，那我们就下次再来一起喝一杯高粱喽，拜拜拜拜。真香呢哦，酱香还是用哦，弄闻到都饿了，而且它后面还有那种杯里有那种很棒的。